这大姐还以为修个燃气灶要花大几百呢。燃气灶点不着火，就一直用打火机点，极其危险。我们检测发现就是点火针坏了，换个点火针就好了，不是啥大问题，也花不了多少钱。燃气灶修好了，生活方便了不说，还减少了危险隐患。如果有需要维修燃气灶的朋友，都可以点击下方链接，联系客服安排工程师上门维修。